好，各位网友大家好，为大家展示的是蓝点卡萨布兰卡 CM62古董的卡带机我们已经改装成这个蓝牙音乐那这一台是特殊机型10 pin 的接头那一般是没有办法改装的那我们已经改装好了，为大家展示这个蓝牙的效果那好，我们直接播放音乐Goodbye my love， 我的爱人，再见。Goodbye my love， 相知不知哪一天，我把一切给了你，希望你要珍惜，不要辜负我的真情意。Goodbye my love， 我的爱人，再见。Goodbye my love， 从此和你分离，我会永远永远爱你在心里，希望你不要把我忘记。好，我们测试这个油门有没有浪声来，好，油门要照，好，再一次，好，都没有浪声好，然后试一下音量好，好，我们这一台那个都是 BMW 原装的配置而且后面2颗喇叭没有装，只有装前面2颗喇叭也没有改装扩大机好，谢谢各位网友的观赏。